老梁老师组内的最后一组选手上台为我们表演啊。是。还是先听一下赵文卓老师看了这小品以后啊，您还是赞扬吗？来，有请。这个小品啊，挺难演。什么道具都没有，就是四个人靠这个言语和节奏去表演，所以挺难的。但如果是我的话，建议呢，最后那一段呢，处理的可以更加微妙一点。如果两个女孩走了，我觉得就不要再回来了。啊，唯一提的一点就是说这个方位的问题，你们俩这边进来的车的事故在那儿发生，你们俩不开车就走了，所以这个在我当时看的当中呢，脑海是有个问号的。也有道理啊，不知道梁宏达老师有其他的看法吗？我要提一点看法，就是呢，你这里边对不同的人是顿挫迟疾要有区别，我们管它叫分瓣分得清楚点，那么可能这个人物形象和情节推进就更加完整。那个李山老师，我给观察员，这是最后一组了。这一组今天是最后一组对吧？没错。然后这一组会让我觉得，哎，就是整个故事的设计会让大家就是不断的会有意外，哎，原来是这样，原来是这样，所以大家就很愿意往下看。我觉得这个配角，他的名字叫燕飞，是吗？对。啊，我觉得燕飞今天整场的表现就是让我觉得他很亮眼。我觉得在舞台上当绿叶的人一定不要忽视任何一个你在舞台上的一个表情、一个动作，哪怕你在那里就是一个背景板，但是你只要做到位了，或者是你把自身的那个背景板的那个。就是那个状态表现出来，有可能你就会成为最佳男配角。本山老师，这个整个作品呢其实是不完整的，因为作品本身就存在问题。因为我担心的是作品，因为好多东西你无论演得怎么好，它呈现在整个作品当中呢，它必须是要有合理性，要给观众一个交代。最后这个车你们都走了，这个车都没人管了。后期还有一段能好看一点的，就是说小虎他走了之后，他管你要这5000块钱，你就因为大家都知道没拿完，一翻包你真翻出5000块钱来，这个包里真就5000。完了他就说你这个人我下回一回都不能给你来，哪有这么干的。最后你又分走1000让人家，这个戏就好看了。哎呦，这个点睛之笔呀。好，这是梁宏达老师组内的最后一组，再次把掌声送给王秀虎、张可、燕飞还有我们的楠楠，谢谢谢谢四位。